来自台东成功镇都历部落的立法委员林倩琪，承袭阿美族深厚的海洋文化，亲自参与世壮运的帆船项目，成为立法院首位出赛的委员，开创历史先例。这次来参加的是 ILGA 6，那我的族别是阿美族，那也很高兴以原住民为荣。林倩琪期盼将帆船运动带回台东故乡，让部落的孩子有机会接触。同时参与海洋运动，延续族群与大海的连结。那我也很鼓励大家一起来参与这个世界，因为平常我们都在陆地上生活，那顶多到海边，可是到了海上或水下，整个世界是不一样的。这样会让我们对世界就如同我们原住民的一个精神哈，就是我们跟自然的相处，那我们对于整个自然的这个变化与之共融。林倩琪身体力行，不畏年龄，勇于挑战，参加世壮运，以行动鼓励中高龄族群投入运动，为人生写下活力与健康的新篇章。原视新闻写爱丹陈胜斌新北贡寮采访报道。